兄弟节趴下欢迎今天的寿星 Aoki Yosuke。 夜生日 party 是怎么知名的我来，敢说有什么计划？喂，我跟我主意如何？ Amanda， 他敢不是那天出门那个啊？我也就在胡林夜店住宵，邀请两位贵宾，相家对你没礼貌就等于看我无。你对我这么好，我没打算你这样对我。今天不是你传简讯叫我云来抓狗？我这个做妈妈的，我敢忍心啊？那那些人是谁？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你开始叫人把我送出国，结果我又搁走回来，天现在一直是气的，就把我拆一下。三月，我就会心甘情愿，永远消失在你面前。在你梦中，你有30亿，那不是不可能的代志。我不要跳舞的。我知的，你别惊。看起来江小姐应该讲唔知影，我个幺母都是晋辉的结拜兄弟。为什么咱的距离这么近，咱却无妥协呢？听讲你是这合作案最后会当做决定的，到底要我安怎做，你才会肯跟我签约？冯董，你要跟我合作，看我像先爬到山顶上，你若赢，我就答应三百块。大哥，你叫我？我当年我嘛是安尼苦苦哀求你，啊，不过最后你是安怎对待我？敢讲这是我的报应？为什么当年你没把我救起来？你欠我一条命，你就要想想。